友谊的小船翻了，快快来上上，都把车停稳了，等下掉河里我可不管。停稳了吧，那我们就准备发车了，先慢慢起步，等下他们别淹嗝屁了。这个红色的有点危险，你再往前开一点。为什么你也粉色啊？你想不开呀，铁子。别掉下去了，完了，淹没一个，还有一个，你停得怪稳呢。不爱给你来个刺激的，走吧，那我上去就是一脚油门下去吧你。